对，我一开始进组，我本来还担心，想说我应该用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去面对他，因为我对现场的那个规矩是很讲究的，就是导演是导演，然后什么组是什么组，你知道？其实我发现第一天我就发现他根本就是他自己，就他也不是演员，也不是导演，他就是邵薇，所以就因为两个人感情本来就很好，默契也都已经建立了，所以整个拍摄算是非常顺利的，我觉得。你好，那个陈孝仲这个人物，他身上一个非常重要的标签就是他是一个寒门子弟。那他可能跟赵又廷你自己本身的这个经历相差还是挺大的。那你怎么去进入和体认这个人物的内心世界呢？对，我刚就也说，我说当初接这个角色的时候，我就会怕，我想说赵薇怎么会找我来演这样的一个角色？因为毕竟这个小说也是还蛮深入人心的嘛，大家对陈孝仲都有一个既定的一个印象存在，所以我如果搞不好就会被骂得很惨。那我们俩的生长背景也差很多，所以对于那个年代的大学生活我也不熟悉，因为我在加拿大，所以这一部分真的是完全得靠导演、靠监制、靠编剧来帮我补上，就应该会有怎么样的反应，这个人的状态应该是怎么样，就想办法从那些地方补起来吧。那如果要是就是陈孝正在戏里面对这个爱情的这么一个态度和选择，这个你认可吗？就是如果说超脱出来，就是你不是陈孝正，你只是赵又廷，站在你的角度来说，你会怎么样？就是去选择这样一个爱情，就是郑薇和出国，就这样。我理解他做的选择，但是如果是我自己的话，我应该是选爱情，对。谢谢。你好，我想问一下，之前在那个制作特辑中啊，你说那个陈孝正他的性格有一些古怪，但反而可以让你更好的进入角色，这是为什么？他跟你有一些什么共通之处吗？怎么讲？因为刚刚就说，其实因为在我的内在跟陈孝正可能相差很大，所以我从内在里面得不到太多的动力或能量来帮助我诠释这个角色，所以我更需要一些外在的东西来提醒我自己。所以，比如说，我会要求导演让我自己穿得再土一点，再丑一点，让我很清楚地知道说，我就是家境很贫寒，我就是比不上人家这样。再来就是一些外形上的东西，就一些肢体上，我就希望，因为毕竟这个戏还是女生的戏，所以陈孝正跟林静他们两个篇幅其实没有算太多，就希望观众一看到这个人就觉得他好奇怪，就把那个距离感一下子就拉开。所以就比如说他走路啊或什么都是非常僵硬的，他看人的样子就等等。那就是说，因为这个影片它是那个70-80年代的校园生活嘛，那对于你来说，你觉得那个时代的那个青春和你现在感受的青春有什么不一样吗？那个时代的青春，据我们这样拍完之后，我所体会到的，跟我自己本身经历过的青春真的相差很大。因为我可以很奢侈的这么说，就我在加拿大，他们那边的节奏是很慢的，然后比较没有竞争，就非常慢节奏的，每天大家都随心所欲的过着，然后也没有任何上进心，也不能说上进心，就应该没有任何企图心或野心，大家觉得快乐就好了。所以一个人一生就在餐厅里打工，他也很开心。然后，所以我可能就养成那样子的习惯，所以我整个青少年青春的时候，都是每天都过着自己想要过的生活，很无聊。然后上完课，下课就去海边晒太阳，这是我的青春。那这戏里面呢，就相差很大，对。那你觉得哪一个更适合你自己？更适合我自己啊，我应该绝对选加拿大那边的。那你有没有遇到过亲身选择题呢？当然不，除了这个感情方面，可能也有其他的这个学习方面啊、工作方面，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跟我们分享一下，可以吗？有，多少都有。虽然我是一个还蛮随遇而安的一个人，但是在高中毕业到念大学的那段时候，我确实也苦恼了蛮久，想说我到底要念什么？因为我不觉得我是有任何突出的才能或任何专业的知识的那种人，所以结果就问我的老师说，我应该念什么？我说我想要做
一些设计方面的、啊，然后什么什么什么，然后他就介绍我念了一个完全不适合我的系，所以我大学第一年念得非常痛苦，因为完全不喜欢。后来才又找半天，后来我妈就跟我说：“那你好像口条还行，你去念商好了。”就我就念了商系，商系出来之后又面临到选择，是刚好台湾叫我回去演戏。是要继续念书下去找工作，还是是要回台湾？所以当时是有蛮大的一个选择的。嗯。那现在还习惯去做演讲师吗？我觉得心态已经调整的差不多了，尽量能够达到一个平衡吧。那就是以前有没有因为 Love 可能是你跟赵薇合作是吗？对。以前有没有看过赵薇戏？因为她在大陆很火。当然。我看过他的作品，但是我并没看过《还珠格格》。对，那是看的哪一部？我记得有几部，什么《画皮》啊，什么《锦衣卫》啊，对，就比较商业的那种。就对，那你对这个戏的定位就是它不是一个商业的咯？其实，一开始拍的时候，赵薇就说我们要拍一个商业片，要拍一个艺术写实的商业片这样，然后我说 OK 好，但越拍就觉得越不是那么一回事这样，到最后他自己也发现，就跟我说结果我们拍了一个假商业的文艺片。我觉得还蛮贴切的，就是这个东西它并不是在卖弄，也没有任何一个典型的那种商业模式在里面，我觉得没有，反而就是要希望大家会看这部电影，然后勾起一些对自己青春的回忆吧。嗯，那小小剧透一下，就是在这个整部电影里面，给你印象最深刻的是哪一场戏？就是比如说你演的最困难，或者是你自己最喜欢的哪一场？我自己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应该是陈孝正跟郑薇两个人分手的那场戏，就在水房里面，他把他的真相说出来的那场戏。当时那场戏真的还蛮惨烈的，就是因为我们整个晚上都在疯狂的哭，就精疲力尽的，就一直把内心掏出来哭。然后赵薇就一直说还有没有，还可以再来一条，就换了各种镜位这样，但出来的效果还不错。大概记得 NG 了多少次？就是都没 NG， 就是对他就是一条一条让我们下。一条一条下，然后十几二十条总有吧。一个晚上。对。然后一直在哭。对。就最后就觉得好像哭出一点一点，血泪都变红色。没有，开玩笑。因为小说里面，林静是就是郑薇可能最后选择的是林静，但我不知道，可能有的媒体都有看过嘛，就不知道电影里面改编的郑薇可能也是选择林静。没事，它是一个开放式的结局。它并如果让你自己定一个结局的话，你会怎么定？我当然选陈孝正。对，我有私心嘛。对。那你觉得陈孝正比林静好在哪？都没有比较好。我觉得林静她这个角色也是非常的，怎么讲，让人印象深刻。就是她没有做错任何事，我觉得她所有事情，李翔都把她写的是非常正当的，是有理由在的。然后陈孝正也是，就大家我看完电影之后，我本来就没担心了，但看完电影更加确信，大家看完以后也不会觉得陈孝正是一个混蛋，我觉得真的不会，因为他的那个环境，他做的选择，那些东西都是可以被理解的，甚至我觉得有更深一层的东西，其实也是爱的一种表现。就是他如果没办法提供给他身边的那个人幸福的话，他宁愿他不要陪他吃苦，他宁愿他可以去找到一个更好的男人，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那他还会祝福他。刚刚你说自己是个很随遇而安的人嘛，然后可能青春期很多人都会有梦想，那个时候你自己的梦想是什么？你还记得吗？真的没有哎。就我从小到大都是一个不突出，然后没有什么要求，也没有梦想的人。我就是每天都
想办法，就是让自己很快乐。对，很宅，很无聊，但是还蛮快乐的。那你之前有出演过这个《痞子英雄》啊，《Runga》，还有《搜索》，包括这次《致青春》，这几个角色都是不一样的，非常不一样。那你更喜欢哪个角色？觉得哪个角色更接近你的性格呢？我觉得每一个角色都有贴近自己的一个部分，这就是为什么每个导演看到我都会有他们在我身上看到的那一个东西。我也不知道哎，其实每一个角色对我来说都很深刻，然后这也是我接戏的一个条件嘛，就希望能够自己每次都突破。你本身性格是怎样的？你自己就是评价一下。我自己的性格啊，就是比较闷，比较沉稳，然后爱讲一些不好笑的冷笑话，然后比方说可以冷笑话，我现在讲不出来，但我常常觉得好笑的事情大家都觉得不好笑，然后就比较慢，节奏很慢，然后但是对自己要求很高，对身边的朋友也都要求很高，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很积极的成为更好的人，这样子。我们大家都知道您是星二代啊，您父亲也是台湾的这个很著名的一个明星，影视歌三栖明星嘛。那作为这样一个身份，你的成长会有一些压力吗？非常大。我们从小几乎吧，没有一次出去吃饭是可以安安静静的吃一顿饭，就永远都是会被打扰，说哎，可不可以拍个照啊，亲个名，然后我爸就会被带走，然后我们就会自己吃自己的饭。那吃完了我们就可能就走了，因为他还没回来，我们就一家，我妈跟我还有我哥，我们可能就离开，就不管他这样。因为一直等他的话就没完没了，或者我们一起出去干嘛他就会被缠住，所以而且也看不到他，就每天晚上我们睡觉之后他才会回家工作完，然后我们早上去上学的时候他还在睡觉。所以我知道那种东西就是对家庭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负担，然后我妈从小也就是因为这样叫我不要踏入演艺圈，对，然后我也答应她，但最后这个不知道命运的安排，就是我妈妈自己跟我提出，她说我觉得你可以去试一下，就要不然你会后悔，会有遗憾，就一路到现在。那这样的一个身份对于你出道以后有没有一些很好的优势或者机会？我不能否认的是绝对有，就在一开始来说人脉这个东西还是蛮重要的嘛，所以说你的起跑线就开始的比人家往前好几步，因为你有机会去碰到你该碰到的人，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才能碰到蔡岳勋导演，才会找我去演痞子英雄，所以我不可否认是这一点。对，你们听过王菲的那首有很喜欢，有喜欢他的歌词，我不知道，我觉得歌词当然写得很好，但我喜欢的是整个歌的感觉，很厉害。那问一下，接下来工作有什么计划打算吗？目前致青春的宣传，然后之后呢，应该比较确定的是《痞子英雄二》电影版，还是原班人马。对，如果他有期的话。那之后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样的人生计划呢？人生计划，我知道你要问什么。那个我一直都说30岁嘛，那也快到了，但是我觉得谢谢大家的祝福，然后我们自己有自己的安排。那